8月上旬的一个黄昏，我们来到了假日港湾小区对面这一块过来看看两边都没处停车了。这边还有卖西瓜的，西瓜多少钱一斤啊，老板？1块5一斤地雷。地雷。看看这边海边游泳的人不少，过来看看吧。这东边的海滩东边海滩现在也是人气很旺了海边人不少，这个前海处也有不少的人看小朋友，非常好的小朋友，弄个游泳圈在水里面扑腾扑腾。咱们越往东面人越多。东面是海洋国际小区海洋国际小区的对面。我现在在假日港湾小区的对面这都是在享受着咱们夏日时光海边的消夏的人们就这一块人少一点浪非常的小浪花也比较小。这块人就比较多了看岸边还有少许的虎态，微微的涨点潮。小朋友洗水，这对他们来说，这是暑期是最快乐的时光。看岸边的人们，临滩的沙滩就是这么好。其实人是蛮多的，我可以放大一下看看看这边的人。这个沙滩的人呢，一直往东绵延一直到滴水湾跟前都是有人密密麻麻的人。我可以放大一些看看那头。哎呦，水过来了，真涨潮了，真涨潮了。我今天没有穿这个合适的鞋子所以不能在海边走，得保持一定的距离。这边还有一个小气艇小气船、皮划艇钓。哎，看这个波浪一浪一浪的，看看他们怎么迎波浪。哎，不行！看这些人慢慢涨潮了，小朋友叫的。他们到了浪尖又下来了。我上岸吧，这都是人们躺过的痕迹一个大人躺过的痕迹。这边还有一些帐篷看
小帐篷。哎呀，这个公路边啊也是停满了车啊。这就是咱们乳山银滩的夏季啊。虽然没有青岛人气旺吧啊，但是也行啊。我现在回到这个海边这个小步道啊，那边啊，这个新疆我也快了，这边还有房车啊，房车我看是鲁 B 啊，也就是说青岛人也喜欢到这边来旅游来啊。这是一个海星的造型啊！我看那个天边啊，云彩挺漂亮，拍一下吧。在我的镜头里的是长城文化园小区啊的这个楼。我就记得有没有分还得回来走，回来我就给你。这两天的银滩啊，温度也比较高啊。这个现在的室外温度啊，达到了27、8度啊。中午的时候温度要更高，可能接近30度呢。我从东边啊往西看啊，这个在最左边的这个楼群啊，应该是淮河路1号，然后下来是宏泰阳光花园啊，这边这个房子应该是碧海园啊，碧海园。这个地方应该淮河路的6号，这边是这个房子是翰林名苑的房子啊。